死者年龄不大。把绳子解开，捡的时候避开绳结，绳结留下当物证。好，知道了。辛苦了。这个地方很偏僻啊，一般除了上坟，没有什么人会过来这里。死者年龄不大。把绳子解开，捡的时候避开绳结，绳结留下当物证。好，知道了。已经形成尸僵了。你们看，这有一个明显的脚印，形状很小，但是通过这个纹理看起来像是一个男人的鞋，而且前深后浅，很有可能是垫的那根高，说明这个男人对自己的身高非常不自信啊。又少了一颗后槽牙，这已经是这几个月的第三起了。你确定是死后拔的吗？没有生活反应，可以确定。这可能是一起连环杀人案。死亡时间是在凌晨3点左右。尸斑已经遍布全身，说明死亡时间在17个小时以上。膝盖上的尸斑指压还能还原，说明死亡时间是在19个小时以内。凌晨3点，一个姑娘跑到墓地去干什么呀？衣服没有被撕扯过，只是有些凌乱，绳子绑扎过的地方有轻微的出血跟脱皮现象，说明是生前捆绑的。但死者的头部没有遭受重击，也没有反抗的迹象，这一点是最奇怪的。会不会是被人下药了？已经抽过了心血，正在化验。处女膜完整，口腔跟肛门的生物检测报告也呈阴性，排除了非正常体位性交的可能。没有被性侵，可是也不是抢劫啊。他的手机和钱包都在身上。死者的颈部有一道很深的锁沟，经过一天的日晒，已经皮革样化了。双眼眼睑球结合膜布满凝血点，心血不凝，指节乌青，说明他是被人勒住之后导致机械性窒息死亡。会不会是为了追求刺激？窒息性高潮。嚯！如果是追求性刺激，不会像凶手这样用这么大的力。反正反抗的痕迹很轻微，只有四肢被捆绑处有轻微的擦伤。当然，如果死者四肢被捆绑，然后再被勒紧，他确实也没什么能力反抗。那有没有可能，把人绑在墓碑上是一种风俗，把这个女人当作祭祀品？就像在电视上看到的那样。那几十年前差不多。几十年前也不可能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凶手的杀人动机到底是什么呢？反正现场的针扎痕迹并不明显，那是不是说明凶手和死者有可能认识？从小肠结合物的死亡时间来看，死者没有吃晚饭，最后一顿饭是在前一天中午的1点到2点，有可能跟凶手在一起。最后的午餐，
这顿饭他吃了海鲜，还有西红柿，你有什么发现？你不是都看见了吗？我问的是你的鼻子。我又不是警犬。死者身上最大的疑点在他的右手，有被鞋重重踩过的痕迹。死者名叫戚静静，那就是他，26岁，是某装潢公司的销售推广人员，平日里业务广泛，人际关系复杂。据他同事说啊，他的收入一般，但是平常花钱还挺大手大脚的。这些化妆品加起来起码是他好几个月的工资，像他这种女人，心思应该不在工作上，而在男人身上吧。你们这些男的为什么总是对女孩有偏见？人家有点钱买点化妆品怎么了？女孩子爱漂亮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嚯妈呀，这原来是个闷骚的处女啊。这就是你不对了，天天穿性感内衣就叫闷骚啊？秦明还天天穿西装呢，也闷骚吗？好像是有一点。戒指盒他都包得这么好，那枚戒指是不是对他很重要？死者的这枚戒指被踩了又踩，说明他可能代表着某种含义。会不会是背叛？我觉得极有可能是熟人作案。这戒指做工粗糙，应该就是手工锻造的吧。死者戴戒指的部位有明显的戒指印痕，戴戒指部位的皮肤颜色明显浅于周围的皮肤，说明这枚戒指它是长期佩戴的。那戴戒指的人和踩戒指的人很可能就存在着情感关系，所以很有可能是一起情杀。宝爷，可以啊，你现在越来越像一个侦探了。阿加莎全集我都读完了。推断犯罪动机这事儿本来就不是我们法医的主要职责。如果你受不了你这个无聊的上司，欢迎加入我们刑警队。好啊好啊，你小腿粗重心低，练个擒拿什么的应该没有问题。哎，你确定给我枪之后你不是最危险的吗？我们是不给警犬配枪的。说正事儿。你们刚刚的猜测还需要更多的证据去支持，现在我们已知的只有通过足印来判断凶手的身高在1米7左右，另外尸检显示死者生前没有中毒和服用安眠镇定类药物的迹象，他是被人带到现场的，很有可能是熟人作案。林队，戚静静的受益关系已经排查出来了，他在死前最后通报的人叫曹哲。曹哲，行，咱们兵分两路，你们来查一下这个戒指，我来查一下这个曹哲。